吃一共有五品，哪里五品呢？我们在前面呢已经呢在第十七品已经说明，现在呢主要是讲六根的功德，但是没有念经文之前，我们需要把法师两个字做一个解释。法师呢并不一定就是出家人，不过呢我们现在的佛教，特别是台湾的现在的佛教文化，就把法师呢界定为出家人。事实上在过去所有的经典里面提到法师啊，不一定出家人才是法师的，在家人也可以是法师，只要能够说佛法的人都叫法师。念经的那是念经的法师，持咒的是持咒的法师，写经的是写经的法师，能够传播佛法的人都叫做法师，以法为师叫做法师。但是今天在台湾来讲，如果是一个在家居士成为法师，那就是不合乎我们现在的风俗习惯。那么台湾大家都认为出家人就是法师喽，而不是出家人那就是大居士，所以也不要随便称呼，这是一种习惯变成。可是根据佛经来讲不一定呢，出家人才是法师的。那比丘就叫比丘，比丘尼就叫比丘尼，没有说出了家的都叫做法师。现在在南方呢，像泰国，他们称比丘啊，自己就称比丘，人家称他们也是比丘，没有说称法师。西藏啊也是这样，没有什么称为法师的。在日本呢也没有称为法师的，只有现在我们中国的文化，中国佛教文化称比丘比丘尼叫做法师。所以这个呢请诸位能够了解一下啊。但是既然呢已经是变成了文化，就不要改变它，你要改变一下总是违反常情常理。现在就是说把法师呢让大家了解一下啊。现在请看经文，此品是佛告常净尽菩萨摩诃萨。若善男子善女人受持是法华经，如读如诵如解说如书写，世人当得八百眼功的，千二百耳功的，八百鼻功的，千二百舌功的，八百身功的，千二百意功的，意识功的庄严六根皆令清净。但是六根呢神通各个圆通，故其功德数字未必
就是这样固定的。常精进菩萨是《法华经》里边呢，这个时候这个请法的法主，向释迦牟尼佛请法的。那佛就跟常精进菩萨说了，说了下边一些道理。那主要是讲的呀，六根清净，六根能够清净，就能够六根互用。在《楞严经》里面呢，二十五种圆通法门，每一种圆通之后，就是门门都是相通的，只要一门通，门门皆通，这个叫做圆通。那六根清净呢，就能够六根互用。什么叫做六根清净呢？六根清净是什么位置？在用天台宗的解释呢，在比教是实性位，圆教呢是相似即佛位。所谓比较的意思是什么？就是一个段落一个段落的，从初法心到成佛为止，要经过三大无生契机。在第一无生契机之中呢，要修啊，实性、实行、实住、实回向。可是呢，说第一无生契机，第一大无生契机啊，只有啊三十个位置，在第十个位置，前面十个位置叫做实性位。实性位还没有进入啊第一大无生契机，在前面的四个位置叫实性，然后呢实行、实住、实回向，这个三十个位置叫做三贤位。凡夫呢分成两类，一种叫做外凡，一个叫做内凡。信了佛教之后叫做内凡。三贤位的菩萨都是内凡，那么实性位的菩萨信还没有完全满足之前呢，还不能成为贤位的菩萨。实性位要修多少时间呢？有的说是十计，有的说一百计，大概修十大计大概差不多了呢。这在起心论里面呢有说。那么三贤位就是一大无生契机，是相当长的。在第二无生契机呢，是从初地菩萨到七地圆满，这是第二无生契机满。然后呢，从八地开始到十地满足，又是第三个无生契机。可是满了第三无生契机，是不是成佛了呢？还没有，要经过啊等觉的菩萨位，就是一圣补处菩萨位。
哪一些什么是一生不住菩萨，就是像观世音菩萨、大势至菩萨、文殊菩萨、普贤菩萨、地藏菩萨，这些都是大菩萨，都是就是一生不住菩萨。到了这个位置，他们就接下去就成佛了，完了以后才成佛。因此呢，三大无生奇迹在前边实性不算，后边等觉位不算，这个中间呢有三大无生奇迹修持。诸位啊，等得及等不及啊？这个是没有办法的事，你等得及也要等，等不及也要等的，不是等哦，你不修行等也没有用，要精进努力修行三大无生奇迹就成佛了。这个是啊，比较的菩萨，这原教的菩萨呢，一共啊有六个位置，不是菩萨就是佛，不管是谁都是佛。在还没有信佛的人也是叫他是佛，那个就是礼及佛，他还没有修行也没有修佛，但是呢人人都能成佛，一切众生都能成佛，这叫做礼及佛。然后有名字及佛，然后有相识及佛，一共啊有六个层次。就是从原教来看呢，一切众生本来就是佛，不过呢佛有不同的名称。那么现在六根清净的是属于啊原教的相似即佛位，也是佛，可是从比较的看呢是菩萨位，是属于啊实性圆满的位置，六根清净。然后就要进入三贤位了。现在我们再看常精进菩萨、摩诃萨。我们上一次讲啊，菩萨摩诃萨就是大菩萨的意思，是不是这样子啊？是。但是菩萨这是梵文，就菩提萨多的意思，可是在中文究竟是什么意思？叫做觉有情，有情就是众生，觉是有道，菩提的意思，有已经觉悟了的众生就是菩萨，就是应叫菩提呀、啊，萨多是觉悟了的众生。那么这个菩萨摩诃萨是什么意思？翻译的时候翻成中文呢，叫做大道心有情，或者是叫大道心众生。他那个道心呢，比一般的菩萨更大，所以叫做摩诃萨。在梵文它是这样子，叫做摩诃萨的话，摩诃萨的话，就是我们翻成中文的音译就是菩萨摩诃萨，也有翻的菩提萨多摩诃萨多，也这样子翻的。现在我们再看看经文呢、啊，这种经文在我们过去已经讲了很多次了。受持是《法华经》，若读若诵
如解说如书写，那么像这样子的人，看看啊，受持读诵解说书写这个五种啊，多识法师，这个叫做无品法师。注意啊，受持读诵，受持读诵，还有什么解说书写，这个五种你做哪一种都是法师，也就是受持法师、读经法师、诵经法师、解说法师、写经的法师，这样。那诸位你们也都是法师了，对不对？你们会念的话就是法师了，可是呢不要冒充啊。现在呢我已经解释过了，如果能够是无品法师的话呢，这个人已经能够得到什么，得到八百眼功德，这个眼的功德可以得到八百种，耳的功德可以得到1200种，鼻的功德可以得到800种，舌的功德可以达到1200种，身的功德是800种，意的功德是1200种，这交错了的是800、1200、800、1200、800、1200，注意这样子记得就好。这个有没有什么意思呢？对我们来讲毫无意义，毫无意义。有意义的是在于啊，受持、读诵、解说、书写，那才是有意义。至于是不是得到这个功德，有问题。那么在佛教史上啊，读诵受持法华经有的有上万部的，上千部、上万部的，这能够读诵那么多的经呢，其中就有人呢真的能够得到六根清净的。说读一卷呢，说两卷呢，一部啊两部啊，要得六根清净相当难呢。把这些功德来庄严六根，那六根就能得清净，这是鼓励啊。在佛涅槃之后，大家来受持读诵解说书写法华经。现在我们再往下看呢，一意是所得父母所生清净肉眼，见于3000大千世界，上至有顶，下至阿鼻地狱，内外所有山林河海一见其中，一切众生及一因缘果报深处啊，这是说如果是无品法师就能够以我们从父母所生的肉身的眼睛呢，就可以看到3000大千世界，所有一切都看得清清楚楚，不但是所有一切看得清楚，而且把每一个众生呢，他们什么原因，为什么是现在是这个样，将来会变怎么样，都看到清清楚楚，那这就是天眼呢。这里有两个名词啊，上向上的，上至有顶，下至阿鼻地狱。有顶是什么？是19境天。天呢
约界有六个天，十界有多少天呢？十八天，加起来多少？24天，是不是啊？每一种天的天子、天女、天王，全部都在里头。这个地方是有点是什么天呢？十究竟天，也就是世界里最上最高的天。我们通常讲三界有多少天呢？三界有28天，诸位听过没有？听过吧？约界6天，世界18天，还有上面是什么天？什么天呢？啊？50界，50界有几个天呢？几层呢？4个天。空无边处，色无边处，无处有处，非想非非想处。因为那个是啊，50界，所以它并没有真正的一个天在哪里。十界天呢，它还有啊，心相的物质的，极微细的物质的，以心呢所能够感受到的。到了50界呢，因为心也没有动了，所以那个上面没有一定的地方，因此有顶天就是指的第24天，叫19经天。那么下边这个阿鼻地狱，阿鼻的意思啊是什么？阿鼻是什么意思？无间，无间地狱叫做阿鼻地狱。地狱这个阿鼻啊，实际上是梵文，地狱是中文。地狱的梵文叫做那罗迦，就是应该叫阿鼻那罗迦。可是呢，这个梵文形容地狱，那就是阿鼻地狱。无间的意思是什么？空间无间，时间无间。空间呢，你们诸位有没有读过地藏经呢？好，如果是把一个罪人丢在一个铁床上，铁床呢上面都是刺，一个人丢上去，这个他这个身体是不是满床啊？是不是？所以一人一满，多人一满，是不是这样子啊？这叫做无间。那油锅里边的话也是一样哦，丢进油锅里边，你10个人丢进去也是满的，啊，1个人丢进去也是满的。这叫做空间的无间。很多人想象进入地狱好像也有肉身在里头，地狱是不是我用肉身下地狱啊？有是有了，很少。像提婆达多呢，就是肉身呢身陷地狱，这在历史上不多的，这个记载里头不多。下地狱呢，都是我们这个肉身已经摆下了以后啊，再去进地狱的。因此是一生生到地狱里去，而受苦的时候呢，就好像我们有肉身的时候的相同。所以无间呢是在空间上，是它有多少刑具在那个地狱里头，你一个身体就是满的。我们诸位看到过说上刀山，那个刀山呢，好像人这个罪人呢丢在刀山上啊，是这是刺上几个刀而已。我们看到的话是这样子，其实那是错的。真正无间地狱这个刀山
有多大，你这个身体就跟那个山石相当一样大的。诸位听到了没有？啊，你逃也逃不掉，你说我挪一下子，你挪也没有用，你挪到这个地方也是满的，那个地方也是满的，你的身体就是跟那个地狱是一样多一样大小，就是叫做无间地狱，这空间无间，很可怕呀，要不要去啊？还有时间也是无间的，你从进去到出来为止从来没有休息过。你说像我们现在打坐的时候坐的腿很痛怎么办呢？叮，引擎响一下就可以啊，腿放腿咯。这个不是无间哦，无间的时候是你不能放腿的，一直痛下去，一直痛下去，一直痛到你再出地狱为止。所以无间的地狱呢，受苦啊，没有一刹那是休息的。但在我们修行的时候啊，这个不管是修什么行呢、啊，你觉得很累很累的时候，想喝一口水去吧，想上一个厕所去吧，哎，这个也算是休息。这就这是有间还是无间呢、啊？哎，修行最好不要有间呢，修行有间你不得力，修行有间到地狱里就变成了什么？哎，修行无间到地狱里去不去？啊，就不去地狱了。所以我们还是啊，当你修行的时候不要怕苦啊。那地狱的意思，无比恶比地狱，听懂了啊？很可怕。但是呢，能够得到了这个眼根清净的话，就能够看到天上、地下、人间，所有一切众生、一切山河大地，全部看得清清楚楚，来龙去脉明明白白。意思所得父母所生清净常耳，闻三千大千世界，上下内外种种语言声音，遂为得天眼，皆悉闻之。如是分别种种音声而不坏耳根。那么这个地方呢，讲到是父母所亲近所生的我们的耳根，就用这个耳根可以听到三千大千世界的上到哪里？上到哪里？上到幽顶，对不对？下到哪里？恶比地狱。种种的众生所用的语言，以及种种众生发出来的声音，都能够听得清清楚楚。同时听得清清楚楚，也不会把耳根坏了，震坏了。这是啊，不容易了。种种语言音声，那就是得到耳根圆通啊。现在我们没有学过英语的人，他们讲话我们听不懂。今天来了两位意大利人，我们有的人呢就是只有跟他讲英语，他如果讲意大利文我们就听不懂了。如果你到了巴西哦，你们知道像巴西讲什么话啊？西班牙语。我自己最近呢去了巴西，也去了阿根廷，南美几个小国家，哦，大国家哦，比我们台湾比都是大的。我到那边呢，就是不知道他们讲什么。在美国呢，我去的时候也是听不懂，慢慢的听懂了。我到日本的时候，最初听不懂，慢慢的也听懂了。后来今年去年呢，十月底我去了这个巴西、阿根廷，那他们
那个地方啊，讲西班牙语，讲葡萄牙语，我就听不懂。哎，如果能够得到了耳根圆通啊，他讲什么语言你都能听懂哎。所以就不需要再去学什么什么语言什么语言的了，所以赶快修，修成了耳根圆通呢，什么语言都听到。种种的声音，种种的语言呢，不仅仅是一个一个的听到，一种一种的听到，而是在同时，所有的人都讲话都能听到，所有的众生在讲话同时能听到，这不简单的了。你们诸位知道观世音菩萨是什么圆通吗？耳根圆通。好，现在我们呢往下看，一时所得清净彼根，闻于三千大千世界上下内外种种诸相，如有分别为他人说，一念不谬。想要闻声这个香的味道，这个好像没有什么意思啊，这个香闻它做什么？但是你们听到说过，医生看病呢叫做望闻问切，他有啊四个诀窍。望就是看看这个人的面色、神色、眼神，但同时也要闻这个人身上的味道，一闻呢，哦，这个人的病是什么程度了？然后呢，就问他，你什么病呢？什么病呢？这个病人在回答。然后呢，气，气是什么？气脉、把脉。但是用鼻子闻呢，这个不简单。闻到什么味道就晓得是什么病、什么程度的病，这不容易的。如果得到耳根这个鼻根圆通的人呢，闻到你的声音就晓得，闻到你的味道啊，就晓得你心里在想什么，你在发生了什么事，你是一个什么样的人，一闻呢就知道。闻它的这个香的意思，实际上就是味道的意思。能够不仅仅是闻到普通的人呢，上一直到有顶天，下一直到阿鼻地狱，所有一切众生，所有的一切诸香，全部闻得清清楚楚。这在华严经里面呢，也有这样子的说明。下面，一时所得清净舌根，不忍好丑，若美不美，即诸苦涩，苦涩皆成上味，如天甘露。若以舌根，以大众中有所演说。出生秒生，能入其心，欢喜快乐，有所演说，言论次第，天龙八部啊，各色人等，悉皆来听啊，供养恭敬，恭敬供养。这个比舌根呢，比那个鼻根更有意思了。这也是讲的说，所得父母所生的清净呢，常舌，就是我们普通的肉身的舌根呢，接触到的任何食物的味道，在平常的人呢，有好有不好。好吃的不好吃的，有美味的有不是美味的，所以
有人来挑嘴，这个因为舌头没有得到舌根圆通的原因。如果得到了舌根圆通呢，不管什么食物进到他的嘴里边，都是天出妙功，都是像天上的甘露那么好吃。这是从食物来讲是这样子。这个我们人间有一种美食主义者的人，有吗？美食的人呢，多半是啊，养尊处优的人，他有时间，就是叫做有闲，另外还要加上一个有什么？有钱。对了，有闲还要加上有钱，你才能够啊，美食美得起来。可是呢，如果得到了舌根圆通的人呢，你是不是美食主义者，你都能够享受到美食主义者那样子的呀，这个美味，而且比美食主义者所吃到的美味更好吃。只有天上才有，地下没有这么好吃的东西，这叫天厨送供，天人送供。这个实际上就是啊，已经得到了什么？得到了舌根圆通的人。得到舌根圆通的人还有两种好处，还有一种好处，一共是两种。一种呢，吃东西都是好吃的，给你一个粗茶淡饭，你吃起来好吃，非常好吃，这个是一种。另外一种呢，你说什么话人家都喜欢听，而且呢，你的声音发出来，人家就觉得产生欢喜心，有美妙的声音，还有呢，动听的言辞，还有呢，非常啊高端的辩论。你都有，就是辩论，就是辩才啊，就是辩才无碍。像这样子的人呢，实在太好，太有太好了。我不知道我的声音，你们诸位听起来好听不好听啊？感谢感谢。我从来没有觉得我自己的声音好听的，你们是给我，给我捧场啊，所以是好听。但是曾经有一位法师啊，跟我讲，他说他讲经讲得并不好，他呢，懂得佛学也不多，理解也不深。但是只要他讲经呢，就有许多许多人去听。我说为什么？他说他最初也不知道，后来呢他调查了一下，问一问，说你们今天这么多人来听经是什么啊，为什么你们都来听啊？其中就有人讲说，法师啊，你的声音好好听哦。这个他是唱，这是唱经的，不是讲经的了哈，因为他声音好听，大家来听经的，就是，听他的声音，这也就不简单了哈。请问诸位，你们诸位是来听我的声音的，还是听来讲经的？两种都有啊。很惭愧，我还没得到舌根圆通。因为《法华经》是怎么说了？能够吸引人的声音就是好听的声音，
但是好听的声音也有让人家迷惑的声音，这个靡靡之音是不是也是很好听啊？是，它是让人家清醒啊，还是让人家沉醉沉迷啊？沉迷。所以那种声音也是好，我想它不是因为诵法华经而得到的声音。所以呢，诵法华经、读法华经而得到的十根圆通的声音呢，是能够让人家清醒的，让人家得智慧的，让人家产生了慈悲心的。因此如有演说的时候，不管你怎么说，你的言论一定是啊非常有次第、有组织、有系统、有规律、有道理。而因此呢，不仅仅是人呢，许多的人，各种各样的人来听，连天龙八部啊都来听经了。我前天讲还是昨天讲的，我们这样子的一个讲经的法会，有形的听经的人只是千把人，无形的听经的众生呢有无量无数。诸位是不是这样讲过？是。我虽然没有得到十根圆通，但是呢，那些天龙八部啊，他们是为了护法而来呀、啊，听经，不是为了我的声音好听才来听的。所以呢，我应该谦虚一下，让那些天龙八部现在听了以后啊，也觉得我还不错。不能够随便乱讲乱答妄语。我没有得十根圆通，但是呢，那些这个护法神王、天龙八部以及无形的许多的众生呢，他们一方面是因为他们过去发了愿，凡是有人讲法华经，他们就来护持，他们就来听。一方面呢，也带着影响着许多啊善根深厚的无形的众生呢，来种善根，来呀、啊、听佛法。现在呢，我们再往下看，一时所得清净的深根，如镜琉璃，众生喜见。其身禁锢三千大千世界众生，生死死事上下好丑，身善处恶处系众现，声闻多觉菩萨诸佛说法系圣众现其实相。这不简单呢、啊、这不简单呢、啊，这个所得身是我们的父母所生的肉身，这个肉身呢清净透明，犹如琉璃。这个琉璃是什么？琉璃啊就是玻璃，就是水晶。这个玻璃啊现在是人造的，人造的玻璃就是用石英呢把它炼起来的，这自然的玻璃那就叫水晶，或者是啊石英矿的结晶，就是琉璃，是身体像琉璃那样子的。有这样子的身体吗？我们的身体这个像琉璃吗？不可能的。如果能够啊修五品法师的话，身体可能呢让人家看了以后很喜欢，很愿意亲近的。
真正的像这琉璃那样的身体，这是很不可能的事。不过自己的身体虽然没有像琉璃那个样，可是自己能够看到自己的身体里边呢，通过自己的身体而看到三千大千世界所有的众生，这些众生呢，生啊、死啊、上一直到幽顶，下一直到哪里啊？地狱。好，人间天上是好的身体，坏是地狱，三途地狱啊是坏的，都看得清清，丑的都看得清清楚楚，善的善处好，恶处好处，好的丑的都看得清清楚楚，是从自己的身体看到，这是自己看到的，人家看得到吗呢？人家看不到，因为人家还没得到这个生根圆通啊。自己得到生根圆通，自己可以从身体看到这些，所以从另外的人看他像不像玻璃呀、啊？像不像琉璃呀、啊？不像，但是呢，他自己看到是这个样子的，甚至于还能看到声闻、独角菩萨以及诸佛正在说法，这不容易了。在三千大千世界之内，只要有声闻、有独角、有菩萨、有诸佛说法的话呢，他都能够在他的身体里边呢能够显现出来。这不容易啊，这不容易。因此我们这个人能够得到了生根清净的时候啊，他也是啊，他的心的力量使得他的看到的他的身体所产生作用啊，就跟普通的人不一样。世界上是有美女也有美男子，的确是有啊，但是跟我们现在得到生根清净来比啊，那也是臭什么臭什么臭皮囊。好，现在我们再往下看第六意识，所得清净一根，乃至闻一句一句，通达无量无边之意，解释意义，诸说法，诸说说法，随其意趣啊，皆以实相，不相违背。如说所见经书，自是语言，知身一等，皆顺正法。三千大千世界六趣众生，心之所行，心所动作，心所细论，皆悉知之，虽为得无漏智慧，而其一根呢清净如此。我们已经知道了，得六根清净的人并没有得解脱，还是属于凡夫，而是实性的位置，实性圆满的位置。就刚才是不是讲了，是能够得到六根清净，是已经有很了不起了，但是他并没有得到无漏智慧。现在看看得到一根清净是怎么样。一根清净呢，我们先要解释一根是什么。一根有的人说它是啊一种脑神经、脑细胞，有的人是怎么说。其实呢，一根呢不仅仅是脑神经、脑细胞，而是啊有一份意识在脑神经、脑细胞的里面，而产生了运作的功能，否则的话脑细胞不起作用，死人也有脑细胞，
也有脑神经，但是没有运作的功能。那我们现在看，如果得到一根清净，看看会有多少好处。他说乃至于闻一记一句，就能够通达无量无边的意义。一记的记字啊，实际上是四句话成为一句。像《金刚经》里边最有名的句子呢，若以实见我，以音声求我，世人行邪道，不什么，不得见如来。那这个也算是一个句子。那《法华经》里的句子很多，我们这个地方没有引用。我们在受量品里边就念了好多偈子，四句它是来说一个完整的一段话，这叫做一个偈子。一句呢是一个偈子的四分之一，叫做一句。一个句子是代表着一种啊意义，那么一个句子呢是代表着一个段落的语义。只要听到一个句子或者是仅仅一句金句啊，都能够通达无量无边的意义。诸位曾经听过说，举一反三，文一知多少啊？文一知百啊，知十啊，好像是知十啊。文一知百这个不简单了，文一知十已经不简单了。这个地方呢，文一而知无量无边一，这不简单，这个一定要得耳根清净才能得到的，所以非常的诱惑人的。我们要好好的修，修到了以后才真是了不起。著述说法，其随其意气啊，意趣啊，介于实相，不相违背。如果能够到达一根清净的话，你说任何的佛法，你说一句话，你能够说出无量的意思来，你说出任何一种意思，都跟呢实相不违背。在《法华经》里面所讲的实相是什么？实相就是无相，实相就是空相，实相就是呢一般的人所讲的真理，又叫做真谛。实相究竟是个什么相？它是不变的、不坏的、不动的，偏处都存在的，也处处啊你都抓也抓不到，摸也摸不着的，有所执着所见到的、所接触到的一切现象都不是实相。如果心无执着，心无挂碍，你就处处见到实相，所有逢缘，实相就在我们的四周，就跟我们生活在一起，就跟我们呢不一不二，跟我们的身体、跟我们的心从来没有离开过。诸位有没有听到说过啊？听到说什么？说我们每一个人呢，都是啊，朝朝供佛起，夜夜报佛眠。诸位听过这样子的话吗？
朝朝供佛起，夜夜夜夜做什么？抱佛眠。你们抱着什么睡觉啊？抱着枕头，抱着被子睡觉，对不对？还抱了一个死尸睡觉，并没有抱着佛，没有感觉到抱的是佛在睡觉。那个佛是有形还是无形的呢？是无形的。无形有相没有相呢？有相。是什么相？实相。实相还是有相还是无相？无相的。实相是无相的。所以朝朝供佛起，夜夜抱佛眠，一起起来，一起一起睡觉，是什么？是我们的本性清净的佛性，是我们的实相无相的真相，那就是啊，我们现在讲的这个啊实相，这个非常的深奥。那只有啊修行修到了见性的时候呢，你能够就证实相。如果证实相还有所执着、所放不下、所看不开，那没有真正证实相。如果证了实相还有很骄傲和看不起人，那就是没有证实相。如果证了实相还有嗔恨心，那这个已经不是实相。实相是无相的，怎么还有吵，还有什么贪呢、嗔呢、这个慢呢，这些东西应该都没有了。而且还有好处，如果说你正在说书间的经书、自私的语言、自身的事意等等，都跟呢、啊、正法是啊相应的，是跟正法是啊是相顺的。正法是什么？正法应该还加一个字，叫正法律。正法呢，正法律的意思就是我们的身口意三种行为都不违背啊，不违背什么？都违背啊，都不违背三法印的观念。这个自见具备了，就是诸行无常、诸法无我、涅槃寂静，具备了这个三个基本的条件，所思、所说、所行，都是啊，叫做什么法？正法律，就是合乎啊，这个戒定慧相应，这个戒定慧也会相应的、啊，这叫正法。但我们这样说，得到啊，这个意更清净，我们处处都是正法。在那个时候呢，我们说什么话都跟正法是相应的。所以佛说一切法都是佛法，但是看什么人说，什么人说。得到一根清净的人说任何法全部都是、啊、跟佛法相应的，是不是这样子啊？没有得一根清净的人，你 说外道法就是外道法，说世俗法就是世俗法。那么下边我们看三千大千世界里的所有六道的众生呢、啊，他们的心里面所想的、心里面的动作、心里面的种种的一种啊一种谬论，在心里面讲话，嘴巴还没有讲，心里面有种种的行为都看得清清楚楚。所以得到了一根清净的人呢，不仅仅是说看到，想要看到人的心在做什么，就是
不管是谁，他们的心理行为啊，对于一根清净的人来讲是啊没有办法瞒掉的。到这样的情形，我们警务处要不要用测谎器啊？需要不需要了？不需要测谎了啦，你真瞒不了他，心中什么话他都清清楚楚。